新歌降落了。1月17号，周深新歌《祈愿山海》正式上线，四天发布三首歌，周深又狠狠地内卷了。《祈愿山海》该歌曲是《王者荣耀》兔年限定新春祝福曲，在这次的歌曲中采用了祈福式乐句的演唱方式，配合周深温暖且有张力的人声，仿佛蕴藏生机一般，有着安宁与祥和的力量。风情烟火人间岁月中涟漪，光影落寞在山海，一语绵延的字句长流不停息，孕育着奇周深身穿一袭白西装，穿梭于山海的布景之中，他的轻声吟唱仿佛藏有万般美好，同望山海，春和旖旎，周深用高音唱出了对所有人的美好的祝福，提前祝大家新春快乐。再分享周深的一个好消息，昨日在百事大看点采访中，周深透露2023年最大的愿望是跟歌迷朋友们见面。2023年还有个最大的愿望，就是希望能够赶紧的跟我的歌迷朋友们见面，希望我们大家都好好的见面，对，快快乐乐的见面，因为演唱会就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。周深说要好好的见面，开心的见面，这是不是说明周深的二专快了呢？线下2023年演唱会也来了，如果可以再加几场海外场就更加美好了。米子们的快乐回来了，真是期待满满呀。天选音乐人周深2022年应该是最忙的一年，不管是七夕晚会、中秋晚会，还是2022年中演唱会，都少不了他的身影。网友直呼听完周深2023要好好的。周深这五大名场面你都听过吗？第一首好好生活就是美好生活，多么美妙，记得保持微笑，美好生活都将你拥抱，好好的吃个饭，好好的睡一觉，好好生活原来就是美好。尽管这首好好生活就是美好生活周深多次在各大晚会上都演唱过，可每次呈现出来的效果都能给我们一种意想不到的惊喜与欢乐，而且每次的感受都不一样。好好生活原来就是美好。第二首奔向你，寻找着生命的意义，哪怕在遥远海里，只要乘着风就不走，遥不可及，我要奔向你，一瞬间冲破的光景，我要再问着辽阔的多生命，我会奔向你。周深唱响宇宙，声音和画面太有感觉了，高音吟唱如宇宙般轻盈又浪漫，仿佛给人打开了宇宙的天际大门，让人直观地感受到宇宙的壮观。第三首光亮，
是一首历史感非常厚重的歌，歌曲旋律激昂明亮，加上经验细强，将歌中直面风雨、豁达乐观的人生态度表达得酣畅淋漓，治愈心灵。周深希望以此鼓励更多的人找到他们的光。第五首《如愿》。真唱的是希望和未来，这首歌的情感和歌词融为一体，代入感极强。当你闭上眼时，脑海里浮现的都是盛世，这也许就是这首歌在告诉我们的意义。第五首《忘》。总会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里路也望向归途，有夜空漂浮，抓一颗流星做礼物，愿你幸福。周深天籁般的嗓音一出场便惊艳了所有人，他的歌声里有着万千世界，唱出了许多故事，也唱出了青春里奋斗的模样。周深唱着自己喜欢的歌，踏实地走着自己的音乐之路，奔赴热爱，坚持不懈。Hello QQ 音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。新的一年，祝你前兔似锦，大展宏兔，好事 too much。 Hello QQ 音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。非常感谢2022年大家对我的支持和喜欢，以及非常感谢你们的收听，也希望我的音乐作品可以一直陪伴着你们。2023，一起加油，我们都要好好的加油，新年快乐。